大家好，我是游子，看看这几道菜你喜欢哪一道？昨天在花园里我又摘了一颗苦瓜，这颗苦瓜我想把它留籽，所以我切的时候特别的小心，不想把那个籽切裂了，把它掰开，取出里边的囊，然后再小心翼翼的取出里边的籽，然后把这个籽晒干，你就可以存着明年又可以种了。所以买一次籽以后就不用买了。现在把苦瓜切成一片一片的备用。上次吃了苦瓜炒鸡蛋，今天我准备苦瓜炒肉丝。这个肉丝是之前我腌制了，把它煸熟了以后放冰箱的，所以拿一点出来，它已经是有味道，只要放一点点盐就可以了。盖上盖焖一会儿，开盖后翻炒收汁，苦瓜熟了就可以起锅了。下面我要烧一个红烧小排骨和土豆，这是 Sam 非常喜欢吃的，我也喜欢吃。起油锅，先把冰糖炒出糖色，然后再把焯水过的小排骨放下去炒，一定要炒得多一点时间，那个小排骨的香味儿把它炒出来。现在就可以开始加料，先加黄酒、盐、胡椒粉，我还放了一点酱黄粉。酱黄粉是非常好的一个佐料。然后我加了一些鲜酱油，一点红酱油，你也可以放一些别的香料，但我不想放那么多的中国的佐料，因为 Sam 不喜欢吃。然后我放了一罐啤酒，盖上盖，让它煮了差不多40分钟，让那个小排骨完全煮熟了以后，我再加入土豆，我又加了一点点水，稍微翻炒一下，然后盖上盖，让土豆煮熟，经常开盖翻炒一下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很容易烧焦的。土豆完全煮熟以后，收汁，加一把葱段，再翻炒一下，就可以起锅了。我们俩忍不住，他吃了一个土豆，我吃了一个排骨，这一盆我们中午把它全干完了。因为咳嗽，我咳了8个星期，所以8个星期都没有沾一点点海鲜。终于现在好了，我赶紧拿出黄鱼，把它清洗了以后，今天准备做最简单的干煎黄鱼。我这是碳缸锅，碳缸锅你要让它不粘，就是先要把锅烧热，然后放下油，放下酱，然后把鱼放下去，不要去动它，这样它就不容易粘锅。因为我油放的不多，这不是炸鱼，只是煎，锅又不是很大，头跟尾有可能会煎不到，所以你煎的时候把锅提一下，把头跟尾都煎一下。鱼一定要煎透了，它才不会有腥味儿。这个碳缸锅很容易把东西烧焦，所以火不要太大，要有耐心。等鱼定型了以后，再把它翻。记得还是要撬一下锅，把头跟尾都煎到，然后加入鲜酱油跟鱼露，还有黄酒，盖上盖，让它入味儿。现在再加入葱段，再盖上盖，让它再焖一会儿，差不多收汁了，就可以起锅了。这条鱼我一顿就全部给它吃完了，太好吃了。我一共有2条，另外1条我要煮咸菜黄鱼。种了1个半月的菠菜，我把它全部拔了。菠菜很好煮，起油锅把它翻炒，放一点点盐就可以了。自己种的菜真的不一样，味道很正宗，而且又健康。
买的豆干放在冰箱里已经快2个星期了。我今天准备豆干，还有笋，还有肉丝，炒一个五香豆干。把豆干和笋都切成丝，锅里放些油，然后把豆干丝先炒香，然后加入事先炒好的肉丝，然后加入一点点鲜酱油跟蚝油，一起翻炒，最后加入笋丝、辣椒，把它们完全混合以后，盖上盖，让它稍微焖一会儿，不要焖太久，不想这个辣椒烧成黄黄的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开盖收汁了。如果你喜欢吃辣的，再可以放一点辣，因为我这个辣椒啊不是很辣的，是甜椒。我也不喜欢吃很辣。我尝了一下味道，又加了一点点盐。这个菜我好久没有吃了，以前我经常炒的，因为现在真的买东西很不方便，所以家里有什么就做什么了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起锅了。我分了2碗。这个菜你还可以放一点酱，像豆瓣酱啊，或者甜蜜酱啊，或者大酱都可以的。然后你吃的时候可以过饭吃，也可以下面当浇头吃。花园里最后一个冬瓜我把它摘了，我把它分了一小段，今天准备煮冬瓜汤。这是我夏天最喜欢吃的一道汤。冬瓜去皮，这块冬瓜没什么籽，把它对半切开以后，再把它对半切，然后去掉中间的瓤。我不喜欢吃中间的瓤，我觉得它们是有一点苦味的，就把它再切成一小块一小块。然后再准备一些番茄，番茄是我夏天的时候种了，然后速冻在冰箱里的。番茄在冰箱里速冻以后，拿出来像一个个冰球，我等它稍微融化一点，再把它一切。我用这个铸铁锅放了一点点橄榄油，然后先把番茄倒下去，放一点点盐，先把番茄的味道炒出来。如果你来不及融化这个番茄也没关系的，冰箱里拿出来直接放油里边，让它小火慢慢的融化。我跟你们说，外面买来的番茄绝对是烧不出这个味道的，只有自己种的番茄，它才有这种浓浓的番茄味儿。今年我种了好多番茄，我都装在袋子里速冻了，可以完完全全让我吃到明年夏天。如果番茄是这个汤的灵魂，那还有一样东西也是这个汤的灵魂，它就是扁尖笋。它是装在这个篓子里的，里面是一个塑料袋，你打开以后拿出一些以后，你必须得放到冰箱里，放塑料袋里把它封住，这样就可以保持很久。它是很咸的笋，所以每次做你只要拿出4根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把这个笋1切2，因为它比较长，再把它撕开，每一根把它撕成2半，甚至4半。你撕得越细，它释放的鲜味就越多，千万不要放多了，因为它是腌制过很咸的这个笋。然后把它翻炒一下就放入冬瓜。冬瓜是没有味道的，所以番茄跟那个扁尖笋放了一起，这个冬瓜就会很有味道。我放了2杯水，盖上盖，让它好好的煮一下，把冬瓜煮熟了。为了补钙，我又放了1把虾皮，然后又放了半包榨菜，这个汤就做好了。这一上午什么都没做，就做了这一桌饭，已经很久没有这样做了。Sam 特喜欢吃那个汤，
他吃的是鸡腿、土豆，都是水里煮的，所以喝这个汤，他说太有味道了。我把鱼一顿全部吃完了。今天还是阴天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关注。